自己有强迫症，是我撕卫生纸的时候。平常我都会把卫生纸的每一格都撕得整整齐齐，但人生中总有一些时刻你会急不可耐。那一次，我的卫生纸撕开的时候，从中间断开了一个口。那一刻，我第一次意识到我可能有强迫症。我突然想起，每次手机充电，我必须要充到100%才肯拔线。每天吃东西的时候，我都要看一下保质日期，算一下它还有多久过期。每次吃水果的时候，上面哪怕只有一个斑点，我都不会再吃了。直到前段时间，我买了台屏嵌式冰箱之后，这件事儿好像发生了一些转变。大家好，欢迎来到超离谱科技。想问一下大家，有没有在生活中遇到过这些时刻啊？反正每次出现这种状况啊，都让我有种如鲠在喉的感觉。不过最近我入手了一台荣升560 Will 养鲜屏嵌冰箱，使用了1个月下来之后，感觉我的强迫症似乎被治愈了那么一点点。既然要和大家分享这台荣升560的使用体验，那就要先为大家介绍一下到底什么是屏嵌式冰箱。屏嵌式冰箱，它的厚度能够和橱柜齐平，外观上你几乎看不出来这是个冰箱。不过作为一个合格的强迫症治愈大师，屏嵌冰箱那就一定还要有一个完美的开合角度。在很多屏嵌式冰箱声称自己能够完美嵌入橱柜，结果在多数开门的时候就露了馅儿，不是铰链卡在了橱柜边缘开不开门，就是没法完全平行开门。那荣升560是如何完美治愈我的强迫症呢？首先，荣升560冰箱的厚度仅有60厘米，对于这种560升超大重量的冰箱来说，这尺寸你甚至都可以称它为超薄机了。荣升560还采用了抵制导流散热系统，在冰箱底部的左前侧进风，右前侧出风，这样就可以做到两侧无需预留任何散热空间，让冰箱在两侧也能零死角完美嵌入橱柜，既能实现最好的散热效果，也无需担心缝隙积灰日常清理，省时省力又省心。为了避免开门角度过小被橱柜边缘卡住的问题，荣升560还使用了星际双轴变轨铰链，实现了单侧开门的间隙仅有0.3厘米，整体开门角度大于100度。荣升560不仅在外部空间上做到了让强迫症大呼满足的细节控制，在内部更是做到了560升的超大容量。为了充分扩容冰箱内部的空间，荣升560还优化了风机、风道、门壁、压缩机舱等内部件的结构。打开冰箱门就能看到我的饮料、水果、蔬菜、零食，安安稳稳地住在他们3室2厅的大 house 里。内部还采用了6大细分抽屉的设计，在冷藏区内配备了隔架间蔬菜鲜储抽屉、Will 生鲜空间抽屉、珍品储鲜抽屉。冷冻区则是配备了零下31度的超大 Max 冰箱锁鲜区和94升的变温室。那既然都买了屏嵌式冰箱，光一个冰箱那肯定是不够的，我们还需要一个能够和它完美契合的柜子。在电商平台上，你可以搜到各式各样的嵌入式冰箱橱柜，还可以自己去定制相应尺寸的柜子。荣升的官方非常贴心的在商品详情页中标注了冰箱的具体尺寸和定制橱柜所需要的预留空间位置。像我这种完全不会画图、不懂装修的小白，那只需要把这张图发给定制家具的厂家，等待几天的工期就能获得一个让强迫症狂喜的一体式橱柜。我也特地定制了一个撞色的橱柜，和简约白色系的荣升560非常的搭配啊！而且荣升560上还使用了一块点缀了冰梨印的初雪感压花面板和莫比乌斯环 PI 设计的把手，再搭配上内部的晨曦面光源，也让内部冷藏室的光源整体更加通透。不过作为一个冰箱，光把外观设计的美轮美奂那肯定是不够的。荣升560在保鲜效果上也堪称一绝，为了长期保存在冰箱内的水果蔬菜不仅能够保鲜，还能够养鲜。荣升560搭载了一套 Will 自然养鲜系统，简单来说，他们通过智慧动态水雾保湿、SUPL Pro 多屏光照养鲜、AI 负离子高能杀毒除菌的技术，在冰箱内部模拟了植物生长所需要的水、光、离子环境，箱上蔬菜又魂归故里，他们的蔬菜大棚啊！听到这儿，你是不是感觉这玩意儿有点离谱？为了测试一下这东西到底能不能做到保鲜养鲜2合一，我特地买了一些水果蔬菜放到我的老冰箱和荣升560里进行了7天的对比测试，记录这些蔬菜水果的变质情况。那最终的结果是有点出乎意料之外的。那就拿比较能明显看出保鲜效果的芒果来举例吧。第1和第2天的时候，两只芒果的表面还没有发生什么明显的区别，直到第3天和第4天，老冰箱里的芒果底部已经过度成熟，开始发黑了。而荣升冰箱里的芒果依然还保持着不错的状态，到了第5天更为明显。那直到最后1天，可以十分明显的看到，老冰箱里的芒果底部已经完全变质了，撕开外皮还能看到它的果肉已经完全无法食用了。而荣升里芒果表皮的状态非常好，果肉也相当的新鲜。不仅如此，荣升560的冷藏、冷冻、变温室还全域升级为了 AI 负离子高能杀毒除菌系统，3系统不串味。为了测试它的除菌和净味效果，我还买了夏天极其容易变质的西瓜和榴莲，还有芳香浓郁的菠萝蜜、香菜、韭菜。
把这些东西放进冰箱发酵了1天之后再打开啊，这味道确实有点上头。不过打开了除菌功能之后呀，大概8个小时左右就恢复了正常冰箱的气味环境，仅仅还能闻到一丝榴莲的芳香。在测试杀毒的效果上，我也是选择夏天最容易变质的西瓜作为样本。我特地买了专业的 ATP 拭子和手势检测设备，模拟了日常环境下把西瓜放进普通冰箱和容声冰箱储存24小时的情况，并通过记录菌落数量观察西瓜的变质情况。那这里就是测量的最终结果。可以看到啊，在普通冰箱中，24小时内西瓜上的菌落数量从41 CFU 每克一路攀升到了1600 CFU 每克，整整翻了接近40倍。而在拥有 AI 负离子高能杀毒除菌的容声冰箱中，西瓜的菌落数量仅从40 CFU 每克升到了143 CFU 每克。所以，无论是能够完美治愈强迫症的贫贱质设计，还是能够高效保鲜养鲜的 Will 自然养鲜系统，再加上3系统不串味等等功能，都让荣升560成为了万元价位贫贱冰箱中的产品力天花板。再搭配上能够智能调整制冷效果、定制保鲜方案的 AI 智慧温控功能和手机一碰互联的 NFC 智触中控系统，你无需很复杂的操作，就可以享受到最省心的体验，把日常使用的便捷度也完全拉满了。那如果你近期有选购冰箱的准备，那不妨看一看这款荣升560 Will 养鲜贫贱冰箱。好了，本期视频内容就到此先告一段落。如果觉得我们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